不好意思，刚刚进来一个电话，直接断掉了。然后刚刚说到这个，提到哪一个程度呢？就是你这样慢慢的往上提的时候，会听到，也不能说听到吧，会感觉到咔的一声，然后就是说卡到这个位置了，然后这个位置会比较松，然后这样就差不多了。然后转一转，把这个导游槽对准这个棉花，好了，就可以把棉花往导游槽里面塞了。如果你觉得有漏油，或者是这棉花太少的话呢，你可以把旁边的棉花剪下来，然后再往这个导游槽里面再补一点。然后我这个呢是差不多了，然后留那么长也可以，然后再稍微长一点也是可以，都随便无所谓的。好了，上油吧。我上的呢是自己店里面的贝壳山，这款叫什么来着？香蕉风了，挺香的这一款油，而且烟雾也很大。上杆子了。点的时候呢，吹一吹，先把新棉花的味道，新棉花刚上来的新棉花，很多人都说有味道，我个人感觉是没有，不过这个吹已经吹成习惯了。可以，烟非常大。好了，上雾化舱的盖子了。然后大家要注意啊，上这个雾化舱的盖子的时候，两个拇指跟食指一定要捏住这个雾化舱，不然你转的时候，它会跟着一起转，很容易把这个棉花就是拽歪掉。现在呢可以加油了，然后加烟油的时候，大家记得往这个雾化器的沿着这个管壁加，不要加到这个中间，中间是通气孔，不然的话加进去就漏油了。你这边不多了，都加完吧。先往回转一下，因为怕它这个螺纹有时候很容易卡住。卡住的时候呢，大家不要硬拧，不然很容易滑丝的。往回拧一下，再往里面拧。因为我们之前烧过棉花了，然后现在我们这就不用等了，直接可以抽了。
好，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，咱们下一期再见吧，拜拜。